的胸那个胸章，对，这是国际裁判的这个胸章，对。每一集裁判其实他们那个胸前的章是不太一样的，对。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稍微观察或网络上找找看。回来比赛，哇，邱雅慧这球好邪啊！对，而且打完真的很开心呢、啊。对，这个出力球带切啊，落点呢来到了这个一米到一米半的位置哦，非常的有技术性呢。因为毕竟球有点修得太出去了。对，北师大应该是看到这种球。